2份揪揪萝卜。哦，好，是有分多少钱这个吗？一份30块2杯。哦，好的好的。这都是加的什么？能帮我介绍一下？酱油醋，好，甜辣酱哦，这是蒜泥，这个是蒜泥，这个花生酱。哇，这个酱汁好多哦。啊，是。要多一点。这个是麻油哈，这个是酒。加酒。啊，加一点酒。阿姨，你知道调酒吗？啊？调酒。调酒。酒吧调酒，他这个动作和你这个很像。